肉末了，肉末了。洗发了啊！洗发。加满都白骨棒啊！嗯。嗯。烧白骨。没啥挂到把地方。还挑位置，这样挑到几米了噻。还风景好在。酸啊，一直冻到没想象的，真空包装的。这个熬的水，把肉蒸，不像你冰的爱放一冰箱，肉不蒸。往各国肉走吃啊，但是吃饱肉蒸肯定跟这肉蒸不能浪费啊，而且就这里卤牛。把好几老乡馍做肉馍，但是把点关注。喜欢馍肉馍的老乡给点了关注。大家关注泡馍了，还木个面吧，烧了面，提高生活幸福感。我觉得没牛比鱼子牛好吃的。来把干，来把干，还有鸡。让你把同家用为本地加工。像这种土鸡的老乡，可以打点这是土鸡的啊，热下就拌就下。太好吃了。太好吃了，白富。白骨卤着炒的香辣的，也好肉，比较好肉。一见它就是那高压锅清炖的肉腌的不好肉，腌比较炒起来冲来。烧去吧，比如这。这个川馍，下次把它川馍这个。
冰箱里把它揣我嘛，要搬揣我。那帮是好，冲冲的。日不严。啊，你说的过的。自卑。那这样就这就这样了，拜拜，拜拜。明天再见。